哎呦，好哟，喝水呀！我你不能来呀！咕叽咕叽。哎呦，你莫来！现在能够那么嗨了，在搞怎么嗨？怎么那么嗨？半个钟头了，从刚才你进去。哇，好累好累。我本来不想跟他录，一直叫爸爸走开，他不走。等一下，好睡啊，好睡啊。你要乖乖的哦。好，狗子，狗子啊！哎呀，他等一下太喘了。哎呀，好累好累。你不累啊？我好累嘞。我起早了啦。11点半了。我那搞气，我好累啦。啊！哎呦呀，哎呦呀！哎呦！你那么爱干什么？今天准备不睡觉呀？哦。哎呦，好苦累的嘞！哎呦哎呦呦呦！好累好累哦！可爱哟可爱哟！好可爱哟！可爱也好恩。得罪你干嘛？你是哥哥丘比，丘比好恩，丘比，准备不睡觉。今天怎么那么嗨？这样可以啊？怎么那么嗨啦？哎呦，阿公怎么洗澡？就不用洗澡了。洗澡。我要洗澡。我要去洗澡。哎呦，好咬口水。差不多啊。不洗了，不洗了。差不多啊，差不多啊。没声音了。可能要赖人喽。好恩。哎呦，好狗嘴。来，会沙哑啦，会沙哑。好狗嘴，狗条。好了啦，快笑死了。等一下他们笑到没精力。会累呀，累的都好累哦。怎么办？哎呦，他们怎么那么嗨？那么嗨啊！真的啊！今天怎么那么高兴？今天晚上那么高兴啊？为什么？所以说啊，天天要睡觉才不会那么累啊，是不是？好不好？听得懂吗？好恩。哎，我靠了，这些晚上都不用睡觉了，是不是？再休息一下好了，喘几口口气，几口气好了。好恩。狗嘴。好嘞，狗嘴。哎呦，累了。好累呢，你不会累啊？你不会累啊？阿公看你这样很累呢，这样还好吗？还要继续嗨吗？再试一次看看，没有就要走了，要去洗澡好不好？好恩狗嘴。不要过来。狗嘴好恩。
还是一样照嗨？要嗨到什么时候？嗨到我们的照相机都没有电，也没有机卡了，对不对？啊，录不起来了。好啦，停。阿嬷说。